哎，这么大乌云，是不是会下一片大雨啊？我天哪！你以为已经有雨了，已经在下雨了哦。因为你戴了帽子了，你感受一下，你神经病啊！我们的脸都啪啪作响，你就没有感觉吗？没有。把你帽子快走开，不要当着雨滴落下来。